我不想跟你说。什么你吗？我问你是谁？我凭什么要跟你说？他跟你有关系吗？就凭我是你男朋友。你是我的男朋友，我什么时候承认你是我的男朋友了？我再跟你说一遍，那个男的是谁？你告诉我。我跟你说清了，我们两个之间的关系。我不管你谁管你，我是你男朋友，我不管你谁管你的。那好吧，那你管吧，你怎么管？说一遍，那个男人是谁？你告诉我。我跟你说清了，我们两个之间的关系。我不管你谁管你，我是你男朋友，我不管你谁管你。那好吧，那你管吧，你怎么管？